那么上次是讲到什么阶段？上次就是公元前1000年左右的时间，是吧？然后当时回忆一下，就是赫梯帝国跟埃及两个帝国在打仗，打完了以后呢，那么赫梯帝国最后两败俱伤啊，两个国家两败俱伤，然后赫梯帝国后来被海上民族所灭掉，然后埃及也衰弱了，然后中东这里发生了很多变化，比如说埃兰把巴比伦第三王朝给灭了。然后灭了以后呢，巴比伦出现一个第四王朝，第四王朝就把埃兰给赶回去了。然后米坦尼王国呢，因为跟埃及有友好的关系，所以被赫梯给灭了。米坦尼王国被赫梯灭了以后，赫梯又被海上民族给灭了。然后这块地方你看，自然而然跟亚述也强大起来了。那么这个时候以后可以跟大家讲叫中亚述时期，中亚述把巴比伦第四王朝也给灭了。那么然后呢，中亚述时期后来中亚述形成一个比较强大的国家，但是后来这个中亚述这个国家也崩溃了。那么历史就翻过去一页了。那么这一页的结果就是说到公元前1200年左右或者1100年左右整个中东地区没有一个很强大的国家，也就是说赫梯也不行了。赫梯不行以后，这里分裂成主要形成了三个国家，乌拉尔图王国、什么菲吉亚王国和吕底亚王国，北边小亚细亚形成三个国家。埃及嘛，就回到尼罗河流域也不出来了。然后这边巴比伦、亚述都处于衰弱状态。那么这也是我今天要讲的这个犹太人兴起的一个历史的背景。也就是说犹太是个小的民族，小的国家，他就在巴勒斯坦这么一块地方。那么为什么他有过那些年的一些辉煌呢？主要一个原因就是中东地区没有，我们可以看没有一个很强大的国家，这是当时的一个政治历史的背景。那么所以今天主要的主题呢，就是犹太人怎么兴起的，讲这样一个主题。那么呢，我首先讲什么，就是说可能就是讲圣经，这本书就是圣经。我们来看一下圣经，给大家介绍一下圣经的基本情况吧。圣经是上帝写的。刚才问题真的很好，圣经是谁写的？关于他说圣经是上帝写的。看现在是，我们先不管它谁写的，我们从科学的客观的角度去研究，是这本书流传了几千年，地球上有几亿人信仰这个宗教，而且家里藏着这么一本书。那么圣经，这本书大致分这样一个结构。圣经这本书呢，圣经这本书一般来说分旧约全书、次经和新约全书三部分。那么在中国很流行的一个宗教，其实是基督教的整个基督教的一个派别，在西方管它叫新教。也就是德国有个1500几年还是1400几年，有个人叫马丁路德，这个人进行了宗教改革，让德国、荷兰、英国这些地区的宗教呢脱离了罗马天主教。然后宗教改革以后，他那个叫新教。那么在中国呢，传统上把它叫做基督教，也就是说中国有很多基督教徒，这是第一点。第二点，中国有很多天主教徒，我们中国人管天主教就是那个罗马教皇管着的，就是罗马教皇，比如法国啊、波兰啊、西班牙、葡萄牙这些国家，他们都属于罗马教皇就是管理下的。那么我们中国人把它称为天主教。上海有一个天主教的教堂，就是徐家汇天主教堂，它不是基督教的教堂。基督教的教堂就是最大的一个教堂，在上海叫怀恩堂还是什么，那么我这本书是从一个基督教徒手里拿到的，也就是说从一个新教的教徒手里，所以这本书里面是没有次经的。也就是说基督教徒所谓的新教徒，他们不认为次经是圣经的一部分。那么旧约全书、新约全书、次经是怎么回事呢？有一个划分，就是这些书如果讲的是耶稣诞生以前的事情，叫旧约全书。旧约为什么叫约呢？约就是约定，是上帝跟以色列人做了一个约定。以后会提到上帝跟亚伯拉罕许下一个诺言，做一个约定，或者上帝跟摩西做一个什么约定，旧约。新约是指耶稣诞生以后，新约全书都是讲耶稣诞生以后四大福音书，讲耶稣的故事，然后耶稣的徒弟们出去传教，新约是这样一个内容。那么次经在基督教的新教里面不认为它是经典，但是也不认为它是那种什么伪经或者，也是因为这书是对的，但是你达不到那个经典高。而在罗马天主教里面，次经仍然是
仍然是一个经典。为什么会有这个事情？是这样的，就无论是首先看旧约全书，旧约全书那个时代肯定是犹太人写的，应该是。那么犹太人写的书应该是希伯来文写的，犹太人用的是希伯来文。新约那个时代是已经是罗马帝国，那么新约在巴勒斯坦那个是希腊化地区，所以是应该是用希腊文写的，这个也没有问题。赐经的那些讲的事情都是很早以前的犹太王国的时期事情，但是赐经却是用希腊文写的。所以说那些宗教改革以后认为这个赐经这里面这些东西不是最古老的经典。所以那个马丁路德宗教改革，他们以后就把赐经从旧约全书里面剥离出来，认为这些书不是最早的书，不能成为经典。那么接下去讲这个圣经是谁写的，是吧？我们不讲那些神圣的宗教的内容，我们仅看这本书。圣经肯定不是一个人写的，圣经不是一本书，它是一个文集，也就是说很多很多书合在一起。那么旧约全书有哪些内容？旧约全书大致可以分为三类，它不是一本书，它是里面有创世纪是一部，前面有五部，第一部叫创世纪，第二部叫出埃及记，第三什么民数记、利未记，反正就是前面五篇叫摩西五经，说是摩西写的。那么从创世纪开始，一直到历代志和列王记呢，都是讲神话变成历史，也就是先讲世界怎么创造的，犹太人怎么出来的，然后再讲犹太王国怎么建立的。神话逐渐变成历史，历代志和列王记这两篇东西都是犹太王国的那个相当于正史，就是某某王哪年继位，发生什么事情，然后怎么样，都讲这样的事情。那么这就是旧约全书里面讲神话和历史这部分，那么这是大家最感兴趣的。第二部分呢叫先知书，就是有很多先知。先知什么意思？先知就是知识分子吧，就是犹太那个时间那个阶段比较优秀的那些人物被称为先知。先知写了很多写了很多文章，比如说有著名的先知叫耶利米，我等会儿会来介绍这个耶利米这个先知。那么他的生平经历，那么写成一篇耶利米的传记。然后耶利米本人写了一些什么书，那么有比如说耶利米写了一首哀歌，所以叫耶利米哀歌，那么也在这个里面，这叫先知书。还有一大堆先知构成了一个先知书，都是讲犹太先知的经历或者他们的一些作品。第三部分呢是文集。什么叫文集呢？比如说诗篇是什么？诗篇呢？我们今天讲的是，我们认为这个诗篇是赞颂上帝的诗篇，其实是可能是犹太王国那个时期的一些宗教仪式上举行的那些，就像我们中国有诗经嘛，诗经里面有风雅颂，那个雅，基本上都是官方的那些就是赞颂上帝的那些一些歌词。然后比如说有爱情诗篇，雅歌就是爱情诗篇，写的非常美丽，我等会可以给大家介绍。那么还有一些像小说一样的东西。说约伯记就是一篇小说，很漂亮的，写的很出色的一篇小说。那么这些东西就构成了旧约全书。那么赐经呢，其实也差不多，但赐经里面的故事呢，有些故事呢讲的有些东西呢写的有些不伦不类，比如说有马加比传，犹太王国后面会讲，在那个后面犹太王国被巴比伦灭了以后，被波斯占领以后，犹太王国曾经有一个独立的统一的时期，重新新建过一个犹太王国，这个。是由一个兄弟，就马加比兄弟建立的，这个犹太王国。那么在《赐经》里面有记载他们的那个王国的历史，它叫做马加比这个书。那么新约全书，我刚才讲了，新约全书主要的内容是围绕耶稣诞生，然后耶稣的徒弟们就是什么保罗、使徒到各个地方去传教。比如说他到了一个地方，希腊有一个著名的城市叫科林斯，我以后可以跟大家介绍这个城市。希腊有著名的城市叫科林斯，那么在我们中国人翻译新约的时候，没翻译成克里斯，翻译成哥林多。于是呢，新约全书里面就有一篇叫《哥林多书》，也就是说保罗到哥林多这个城市，向当地的人民宣传这个耶稣这个宗教。那么新约全书大致是这样的。那么我这个是基督教的书，所以说只有旧约和新约全书，没有赐经。那么我首先要顺着这个旧约全书讲，就是讲旧约全书里面大家所看到的神话那些故事，创世纪的神话，后面什么犹太人怎么去埃及的，怎么从埃及出来的，讲这样一些故事讲给大家听。讲完了以后，告一段落了以后，因为我这次不是讲神话，也不是讲宗教，我是讲历史，我会把这些故事背后有着怎样的历史背景，或者至少我们猜测出来这个故事反映的是怎么样一个历史背景。
那么这就是故事，我今天这节课的主要内容。圣经上的神话，这些都很有名。创世的故事，亚当夏娃，伊甸园，偷食禁果，大洪水，挪亚方舟。这故事我从头我给大家讲一遍。那么创世，首先这个世界怎么创造的？所有的神话里面都有关于创造世界的神话，啊，中国人有那个盘古开天辟地。盘古开天辟地不是中国神话，记住，是中国的后期的神话。就我们这代人是知道有盘古开天，如果你到汉朝、到战国、春秋时候，他们不知道有盘古开天的，这是后期的神话。中国最早神话是女娲和伏羲的神话，是他们是创造世界的人。那么希腊神话也有怎么创造世界，以后可以给大家讲希腊神话。那么圣经的创世故事很简单，圣经的创世故事跟别的宗教不太一样，别的宗教都是多神教，圣经是一神教，也就是说它这个神是无始无终的，所以说神怎么产生没有的，神不会产生也不会消灭，不像别的宗教，比如说希腊宗教里面这些神最后来说宙斯是怎么产生的，宙斯是谁把他生下来，然后他老爸又打败了怎么怎么的，然后最后才统治世界的，这是希腊神话。那么圣经创世故事很简单，这个有些话很有名啊，给他念几句。说上帝他为什么要创造世界我们不知道，但是他要创造这个世界了。他怎么说的呢？他说神创造天地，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就是可是当时的翻译啊，可能跟我们今天的口语不太一样。那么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第一天，就是上帝创造世界的第一天。然后上帝一直创造六天，这个六天创造了整个世界，有动物，有植物，有山，有水，都创造完了。创造完了以后，到了第七天，天地万物都造齐了。到了第七天，神的造物的工作已经完毕了，所以神在第七天他就休息了。所以星期天就要休息天，所以按照这个以色列的宗教、犹太人的宗教星期天是不能工作的，必须休息。因为神在那天空休息了，神赐福给第七天，定为圣日，因为在这天神休息了，他的一切创造工作也就安息了。这就是实际上这个神创造世界。那么神创造世界创造完了以后，那么神又创造了一个人叫亚当。这个有很多人研究圣经上这些话，或者研究希伯来的原文，亚当他们有人说亚当不是一个人的意思，亚当是一群人的意思。但是我们今天大家都理解，亚当就是一个男人，是一个男人。那么神为什么要创造这么一个男人呢？圣经上是这么说的，说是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也就是说我们男人啊，我们人的形象就是神的形象，这样去理解。但是圣经有一些矛盾，因为圣经这是在第六天创造的人吧？第六天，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那么看这句话的意思是造了很多男女。那么实际上看后面的意思，他只造了一个亚当。所以圣经我以后可以讲到圣经的故事前后，如果你仔细去看的话，有很多自相矛盾的地方。然后神用地上的尘土将。造人，将生气，神吹了一口气吹在他鼻孔，那么也就有了，这个人就有灵魂了，就活了，这个人取名叫亚当。那么神创造完亚当以后，亚当活了是吧，亚当是个活力活现的人。那么神把他亚当放在哪里？放在一个地方的伊甸园。伊甸园是神一般的地方，神话一般的地方。这个伊甸园里面呢，就是说你可以不用劳动，你可以不用工作，你无忧无虑的生活在那里，反正有什么什么东西都可以吃。神告诉亚当，不是所有的果子可以吃，有一个果子不可以吃，叫做善恶之树，就是说吃了这个，据说吃了这个东西以后呢，人就能够辨别善恶。为什么不让人辨别善恶？像亚当那个时代是神不想让亚当辨别善恶还是怎么了？这个我现在不想去考证这个问题。然后呢，神觉得亚当很孤独。那么神就先让亚当睡着，说要从他身上取下一个肋骨，然后呢就创造了夏娃，就是第一个女性。那么这样的一男一女，他们就有伙伴了，两个人不孤独了。那么他们快乐的生活在伊甸园里面。然后呢，有一天来了一条蛇。那么这个蛇呢，
不是对亚当说的，是对夏娃说的，说是引诱一个女人，他说啊，这棵树你就吃这个果子吃了以后呢，你就能够分辨善恶了。那夏娃说，不对啊，这个上帝跟我说的不能够吃这个果子的。这果子是什么呢？实际上没有明确记载这是苹果还是橘子什么，没有明确，就只是说是一个水果啊。那么然后蛇跟夏娃这样说了之后，夏娃啊决定啊，那我吃了这个东西我就能辨别善恶了。然后夏娃呢，很奇怪，亚当当时在不在身边？我们看这个书会发现，一开始看上去好像是蛇单独对夏娃说，但是看完了以后我们发现亚当在夏娃身边，然后亚当和夏娃一起吃了这个果实。当他们一吃完果实以后，他们能辨别善恶，而且有羞耻之心了。他们突然发现我们两个人是裸体的站在这个伊甸园，他们觉得很羞耻，对吧？然后呢，上帝这个时候，上帝，我们知道基督教的这个上帝其实不是很人性，不是很拟人化，不像希腊神嘛。但是这里面这个上帝很拟人化，他说什么呢？说是上帝从伊甸园走过，亚当夏娃躲在一棵树后面。上帝找他们，亚当夏娃你们在哪里呀？那个亚当夏娃躲在树后面，为什么？他们有羞耻之心，他们觉得没穿衣服没法见人。然后呢，上帝就知道了他们偷吃了这个果实，上帝非常愤怒，我跟你们说不能吃，你们怎么可以吃呢？于是呢，就把亚当和夏娃逐出了伊甸园，同时呢，要惩罚这条蛇，让这个蛇从此以后蛇就应该匍匐在地上，就是这么故事。那么，亚当和夏娃离开伊甸园了，离开了以后呢，那么。没有什么，就是说，就是开始人类的那种痛苦的生活都开始，人生是很痛苦的，当然，对吧？亚当夏娃当然生了很多孩子，圣经上有很长的名单，他们生了，而且那个时候人一活都是几百岁，亚当夏娃活了几百岁，我不想去查，反正一活就是活几百岁，然后亚当夏娃有了很多子孙后代，然后这个人呢就变得越来越坏，人很坏很坏，这个很多故事都讲人越来越坏了，是吧？越来越坏呢，上帝决定毁灭人类。上帝后悔了，就说有人研究着上帝不是万能的吗？那你应该知道你创造人类人就会变坏，变得你不满意，对吧？但是现在上帝觉得他当初创造这么多人，他这么多人变坏了，变成一个乌七八糟的世界，上帝觉得很不满意。于是呢，上帝决定发一场大洪水。但是呢，发一场大洪水是为了消灭人类啊。但是呢，他觉得有挪亚这个人，挪亚这是他从他一出生开始就非常虔诚，只做好事不做坏事，只信上帝不信别的，所以呢，上帝决定让挪亚一家人活下来。那么挪亚夫妻两个再加三个儿子，然后呢，上帝呢就通过什么办法跟挪亚说，我决定毁灭人类，用大洪水毁灭人类，但是我不想毁灭你，就上帝跟挪亚这样说。然后呢，你现在开始，从现在开始你要造一艘船，造一艘巨大的船。那么挪亚就开始造这条船，然后造到一定时间的时候呢，就是除了挪亚一家人进去以后呢，他要在要地上不是各种各样的果物植物吗？种子要放进去，然后呢，各种各样的动物也要一对一对放进去，什么好的动物放七对，坏的动物放什么一对还是三对，忘了。什么叫好的动物？什么叫放？对吧？就是说全都放到这个挪亚方舟里面去，然后地上就发洪水了，滔滔洪水发起来，挪亚一家人就包括那些动物就是生活在那个就是那个方舟里面，这方舟就是船飘啊飘。那大洪水发了多少天呢？圣经上有个矛盾的记载，一个地方说他发大洪水发了40天，另外一个地方说他发了150天。这很早有人就发现这个圣经上这个地方有矛盾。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圣经仔细一页一页，它里面有个地方说是40天洪水，有个地方说是150天洪水。当然后面产生很多解释啊，但是挪亚在这个方舟里面待了多久呢？好像待了1年多时间，因为他可能就是，我现在也没仔细去考证这个事情啊。据说他待了很长时间。然后这个飘啊飘啊飘，然后呢，这个挪亚方舟停在一座山上，这个山叫在今天土耳其境内叫亚拉拉山，大家可以去亚拉拉山叫做。然后现在不是很多人研究挪亚方舟嘛，说从卫星照片上看这个亚拉拉山好像是有艘船的样子，或者怎么样，这就是各种各样的研究。那么停在那里以后呢，那么挪亚不知道外面的水有没有退去，所以呢他就放了一个鸽子出去，这鸽子就飞出去，鸽子回来的时候呢，嘴里那个叼着一只橄榄枝，这是一个标记，代表地上的水已经退去了。于是挪亚呢，放心的就从那个里面出来了。好，
那么这就是圣经的从创世的故事一直到挪亚方舟这个故事。那么这里给大家看一个著名的，我讲神话故事的同时呢，我给大家看一些别的东西，给大家看一幅世界上著名的一幅绘画。米开朗基罗这个人是意大利文艺复兴可以说是最伟大的画家，最伟大的艺术家了。他在1506年到1512年，在罗马梵蒂冈西斯汀教堂这个屋顶上画了很气势很雄伟的壁画，不知道大家熟悉不熟悉这个壁画？就是这个是亚当，这个是上帝。也就是说，上帝手指头一伸和亚当，就是说这个手指头和手指头接触的时候，创造了人类。那么这个梵蒂冈这个西斯汀教堂顶上整个壁画，就是其实都是讲的创世纪的故事。然后其中最中间的最著名的这么一幅画就是这幅画。那么在西方文化当中，这幅画就代表我们人类的诞生。那么米开朗基罗那么这幅画的意思就是人类的诞生。这幅画在西方文化里比较有名，大家看过电影2012吧？看过吧？2012里面出现这幅画大家记得吧？记得是吧？很多西方电影它必然，我给大家看一下。毁灭那天，大家都在梵蒂冈这个教堂外面祈祷，记得吧？意大利的总统不准备登那堕落的时候，他就在那里祈祷。然后这些人看着天花板上的那幅你看到的那幅画，你看的不是很清楚，对吧？看见没有？这幅画从哪里裂开的？水啊！从两个手指头接上裂开的，也就是说2012这个电影这个象征寓意很明显，就是这个手指头一点人类是诞生了，然后人类毁灭的时候也是从这里开始毁灭的，对吧？这是2012拍这部电影的时候故意拍的，不知道大家注意到这个细节没有。那他为什么从中间，从手指头中间开始断开，对吧？好，然后接着给大家介绍，那么挪亚呢？一家人出来了，挪亚一家人没有被水淹死。挪亚呢有三个儿子，大儿子叫亚非，第二个叫闪，第三个叫韩。那么亚非的后代就是亚利安人，亚利安人就是指，你看很有意思啊。波斯人是雅利安人，也就是伊朗的人是雅利安人，希腊人是雅利安人，印度人、欧洲人、欧洲的大多数人、印度的大多数人都是雅利安人。闪的后代叫闪米特人，什么人是闪米特人？犹太人、阿拉伯人，以及当时他们看到什么巴比伦、亚述的那些中东地区那些人，都是闪米特人。第三个叫韩的后代是韩米特人，韩米特人主要是指古埃及人。大家想一想，就是当时写圣经的那些犹太人。他是怎么对地球上的这个他们所能见到的民族进行划分的？比如说，他们那个时代已经有希腊人了，也有波斯人，他们把希腊人和波斯人归为一类。我们今天让你们分的话，肯定把伊朗人跟拉克人分在一类，不会跟欧洲人分在一类，对吧？这是由于文化上的关系，他们把波斯人、希腊人分在一类，把犹太人、阿拉伯人啊、巴比伦人分在一类，然后呢，埃及人分在另外一类。那么，讲讲这个分类的这个。真实的原因是什么？这是我们地球上的圣经上所说的犹太人那个时代所说的三大种族。为什么会有这三大种族？古代犹太人有很多人，他们可能去过很多地方，也有很多知识，或者学会很多外语。他们发现波斯人讲的语言、希腊人讲的语言、印度人讲的语言，还有欧洲很多人讲的语言很接近，跟他们的犹太人、阿拉伯人、巴比人讲的语言不一样。虽然大家看地图犹太、阿拉伯、
巴比伦在中间，波斯在东面，希腊在西面，中间是隔开的。但是当时的人已经发现这个问题，就是波斯人讲的话跟希腊人讲的话是有点像的。那么今天我们知道，我们今天已经知道，欧洲人也好，伊朗人也好，印度人也好，他们属于一个语系，叫印欧语系，就是印度欧洲语系。今天我们是这样的。然后呢，像犹太人啊、阿拉伯人、巴比伦人，他们属于我们今天给他起名字叫闪米特语系，他们语言是很多。我们中国人是汉藏语系，就是中汉藏，就是中汉语和藏语是一个语系。然后呢，为什么会有韩米特人？其实现在我们发现古埃及人也属于这个闪米特这个语言的，那么只是可能由于当时犹太人分类的时候，一看埃及人在那边，在非洲隔开很大的距离，所以他们把它分为闪米特。那么这就是世界上所说的这个三大种族，也就是说我们经常今后可以听到什么叫闪米特人。今天的闪米特人特指今天闪米特人就是阿拉伯人和犹太人了，确实，对吧？然后中东地区那些民族，除了伊朗，伊朗是雅利安人，印度人也是雅利安人，欧洲人也是雅利安人。所以今天印度人学英语学得好，不是因为他们是英国的殖民地，他们才学得很好。哪怕印度人没有成为英国的殖民地，现在的印度人肯定也比中国人更好学英语，因为他们是一个语系的。那么只能说很古老很古老的，非常古老的久远，公元前多少多少年，可能有一个民族是他们的共同祖先或者怎么样，有这可能，以后就是分开了。我刚才讲的赫梯也是英欧语系的，也是雅典语系的。那么三大民族就这样，然后呢，人类又开始繁衍了，地上的人越来越多越来越多。那么这时候的人呢，肯定比大洪水以前的人要好。那么接下去又发生一个事情，就是巴贝塔这个事情，就说这些人啊越来越多以后呢，他们觉得他们非常敬仰上帝，他们决定造一座通天的塔，这样他们就可以爬到天上跟上帝见面了，对不对？上帝一看，这还了得，你们要爬上来，爬到我上面，这怎么行？于是大家在这巴别塔的时候呢，上帝就变乱了人类的口音语言，就是让地上的人都讲不同的语言，每个地方讲不同的语言，这样的人类就无法合作，全人类无法合作去建造一座雄伟的巴别塔了。那么后面我会讲巴别塔的这个历史背景，什么是巴别塔，真实的巴别塔是怎么回事，我们会讲。这个是某一个画家画的巴别塔，是谁画的？想不起来了，是一个也是文艺复兴以后的人画了一座巴别塔的样子，就是这幅画很有名，为什么呢？后来我们的电子游戏也好，或者那种神话故事也好，那些一些书上都把这个作为，其实这是想象中的一个塔，对吧？都把这幅图作为巴别塔的样子，包括现在一些很多电子游戏上都有这个东西，都有巴别塔。我前段时间玩过一个网游，好像这个网游搞到最后，先是有人和人打来打去，打到最后所有的人都结盟造巴别塔。这样一个情况。好，讲到这里呢，前面那些神话故事讲完了，开始讲犹太人怎么出来的。那么，首先呢，就是犹太人的祖先，大家公认为他的名字亚伯拉罕。他是个，其实是个闪米特语言，在今天阿拉伯人里面也有名字叫伊布拉辛，这是同一个文字。犹太人叫，我们中国人把翻译成犹太人的话叫亚伯拉罕，阿拉伯也叫伊布拉辛。伊布拉辛这个名字很普，在阿拉伯人那边大家可能经常听到。那么这个亚伯拉罕是什么人呢？亚伯拉罕是乌尔人，还记得我上一次给大家讲乌尔第三王朝吧？乌尔是美索不达米亚一个很重要的城市，然后这个亚伯拉罕是个乌尔人，他全家都是乌尔人。然后呢，圣经上提到这么一个故事，创世纪也跟我说了，就说，反正就是说，上帝找到这个亚伯拉罕，上帝为什么选他？为什么？因为他是个好人呗，他非常虔诚，非常怎么好法，然后上帝就选择他，上帝选择了他，这点很重要，所以犹太人称为上帝的选民，是上帝选择的。上帝选择了亚伯拉罕以后跟他说，你呢要离开乌尔。我要把你带到一个地方去，这个地方叫什么呢？就是应许之地，也就是上帝许给亚伯拉罕后裔的一块土地。这块土地我们今天就是今天以色列国所在叫巴勒斯坦这块地方，那个时候叫迦南。也就是说在犹太人的心目当中，这是上帝当年跟亚伯拉罕立下的誓约，就是上帝跟他有约定。
那么亚伯拉罕听了上帝的话以后，就带着老婆带着孩子全家迁到迦南，迦南就是今天的巴勒斯坦，迁到那个地方，然后就开始那地方生活了。然后呢，亚伯拉罕好像是叫以撒，以撒没什么太多故事，稍微讲一讲。这些人都活得很长，好像以撒要活到九十岁还是什么，圣经上记载这些人都年龄都是三位数吧。那么后面有一个很著名的故事，以撒呢有两个儿子，一个叫雅各，一个叫以扫，好像叫以扫吧，是叫以扫对。以扫是长子，雅各是次子。以撒呢喜欢这个长子叫以扫，因为以扫呢经常打猎，出去打猎，打猎呢拿出很多猎物来给他爸爸吃，他非常喜欢这个长子。那么以撒的老婆叫利百加，叫利百加，他的老婆喜欢这个雅各。但是呢，按照圣经上有这个故事，就说以扫和雅各抢那个长子的名分，有这么个故事。说明当时，说明在那个时代，可能长子的名分对的，至少写这篇这个故事的时代，长子的名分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怎么抢呢？有一天以扫出去打猎，打猎回来又累又渴，然后雅各呢，做了一碗红豆汤，听说过红豆汤的故事吗？然后雅各就对以扫说，你把你长子的名分卖给我，我就给你喝这碗红豆汤。那以扫呢刚刚从外面回来，又累又渴了啊，这个长子的名分有什么意思啊，我就喝红豆汤吧，你说好了啊，说好了就喝这个红豆汤。红豆汤这个故事在圣经上是有的，这个故事在中国很有名，你们可能不知道，你们没读过马克思或者在以前很有名，因为马克思提到过这件事情。红豆汤就是因小失大，因为一点小恩小惠，就结果损失巨大了，这就是红豆汤的故事。那么这个雅各和以扫有这个约定以后呢，这个反正以撒不知道是吧，然后以撒后来老了以后呢，老眼昏花，就是什么也看不见了。这时候呢，这个雅各的妈就是以撒的老婆就跟他说，你现在他老的时候要指定继承人的吗？快死了要指定继承人吧，雅各你赶快去。赶快去的时候呢，他不是那个以撒要抓住雅各的手，但是雅各这个人呢比较文静，就是不出去打猎的，所以他的皮肤很光滑的，不像以扫。怎么办呢？这雅各手上披上什么皮毛，就把手搞得很毛糙，然后让以撒不知道了，就握着他的手啊，我以后遗产都交给你。他以撒以为这是以扫，是吧？然后这个事情，结果这个雅各以撒死了后，这个雅各就继承了钱，是吧？那么所以这个以扫对雅各是仇恨在心，以扫好像要想出什么办法要杀掉雅各，反正就这么一个故事，最后反正也没杀成。雅各还有故事，雅各呢喜欢上一个女人，这个女人叫好像叫雅各喜欢上的女人叫拉杰，对不对？这个拉杰是他舅舅的女儿，那么他的舅舅叫拉班，也就是雅各喜欢上拉班的女儿拉杰。然后呢，你要娶我女儿吗？拉班就对雅各说，那你得先问我打工七年，也就是雅工就问他舅舅打工七年，打工完七年以后，那你女儿可以给我做老婆了吧？结果拉班没有给他的女儿，给了他另外一个女儿，先给了他女儿，就是没有给把拉杰给雅各。那这雅各怎么办呢？就说我不是要拉杰吗？你给我另外一个女人有什么意思呢？那你再问我工作七年，你就为他工作了14年，然后把那个女儿拉杰给了那个给了雅各，然后呢，给了雅各以后呢，雅各就带着女人回家了，不给他回。你得再给我工作七年，也就是说雅各为拉班工作21年才能回家。然后雅各在21年以后，雅各回家途中遇到一个上帝派来的天使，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上帝要派这个天使，然后这个天使呢跟雅各打架，打完架以后呢就说我是上帝派的天使，你以后得取个名字叫以色列，雅各就改名叫以色列，所以以色列人叫以色列人，就是这么来的。那么同时呢，这个好像雅各呢还被天使摸了什么大腿的一个筋，被天使摸了一下以后呢，这个雅各就变成瘸腿了。那么犹太人有个传统，就是不吃鸡筋，不吃鸡脚上那个筋，知道吧？也就是这个原因。在中国古代有很多犹太人生活在中国，那么
回教徒呢不吃猪肉是吧？犹太人他很奇怪，他不吃鸡上的鸡腿上那个筋。然后中国人呢，中国的文人呢给犹太人起了名字叫不食鸡精教。就中国古代的文人啊，就是给当时的犹太教起了名字不食鸡精教。那么这就是啊以色列人这个故事。以色列这个词本身的意思就是与天使搏斗，好像希伯来文就这个意思。然后呢，这时候你看亚伯拉罕已经迁徙到从乌尔城出来迁徙到迦南，那么以撒、雅各都是生活在迦南的。慢慢雅各也老了，雅各最爱的那个女人就是那个拉结，他花了21年才娶来，对吧？这拉结一直不生孩子，但是雅各不是还有别的女人吗？大概一连生了10个孩子，就是雅各。10个还是11个，反正就一连生了10个，但是拉结始终没生。那么最后等他生完这个就是10个儿子以后呢，雅各年纪很大，这个拉结突然怀孕，也就是生下来最小的儿子叫约瑟，就雅各的儿子约瑟。那么约瑟因为那雅各这么大把年纪得到一个儿子，所以非常喜欢这个儿子，非常宝贝这个儿子，对吧？把他的哥哥们都觉得很妒忌。儿子对这弟弟都有想法，然后约瑟这个人很聪明，很能干，其实他是也是上帝的选择的人，也就是上帝选择以后作为犹太人祖先的人，是这样的故事。然后呢，这位10位兄长他们决定要把约瑟给杀了，把这弟弟给杀了，因为他们妒忌他。他们呢就是把他骗到野外，正准备杀他的时候呢，来了个奴隶贩子，有个奴隶贩子经过那个地方。那你们杀他干嘛呢？把他卖给奴隶贩子还能赚点钱是吧？于是呢就把约瑟卖给奴隶贩子，他们拿了点钱，同时呢他把约瑟的衣服扒下来了，涂上很多血迹，拿回去给雅各看，最小的弟弟在外面被狮子给吃了。就雅各伤心，雅各因为最小的儿子被野兽给吃掉，所以痛苦万分了。然后呢约瑟就变成奴隶了，被人卖掉了。卖到哪里去呢？约瑟被人卖到埃及去了。约瑟来到埃及，那么来到埃及以后干嘛呢？他就很聪明嘛，给人家做家务，奴隶嘛，做家务很正常是吧？然后变成越来越，因为他聪明嘛，主人赏识他，最后他变成这家人家的管家。然后呢，这家的女主人看上他，女主人看上约瑟，然后要勾引他。勾引他以后呢，这个约瑟是好人啊，严词拒绝。不做这种事情是吧？那么结果呢，女主人就是恼羞成怒，就决定要约瑟的命，然后给他什么诬陷他犯了一个什么什么罪，然后就约瑟就被打入大牢，就关在大牢里。那么约瑟关进大牢的那一天，他同一间牢房里面还有两个人，一个是替埃及法老这个管厨房的一个人官员，还有一个是替埃及法老看酒的那个酒正，就是管酒的那个人。管这两个人呢都住在很巧跟约瑟住在同一个牢房里面，所以他们就互相认识了。那么认识以后呢， 那天晚上就说那个管酒的那个酒正啊，跟那个管厨房的那两个人啊，晚上都做了一个梦。做梦以后呢，醒来以后呢，就跟约瑟说我这个梦。约瑟因为是上帝的选择的人嘛，所以他什么事情都懂，对吧？他就说你这个管酒的人呢，今后会官复原职，法老会把你从牢里面放出来，官复原职的。那管厨房的人呢，你没什么希望，你要被判处死刑的。他就做了这个预言，预言完了以后呢，这个预言很快就应验了。这个管酒的这个给法老看酒的这个人官复原职，那个给法老看厨房的那个人被吊死了。然后呢，这个管酒的这个呢，因为他是替法老看管那个酒的嘛，所以他可以经常见到法老，他就跟法老说我一起坐牢的时候有个兄弟，这个人呢你做什么时候你告诉他，他就能帮你解梦，把你解得很灵验，你看这么灵验的事情他都解出来了。法老呢就对这个事情就是非常赞赏，法老就把约瑟从牢里拿出来，你不是会解梦吗？你给我解解这几个梦什么意思？那么解一个梦准一个梦，为什么？这个约瑟不用他自己想的，不用他自己解释，上帝会告诉他的，对吧？结果法老呢对约瑟大为赞赏，大为赞赏，
约瑟说 你太厉害了，我封你做埃及的宰相。约瑟就在埃及做宰相了啊。然后呢，那么约瑟受到上帝的，上帝总是把很多事情要告诉约瑟，是吧？上帝对约瑟说，天下将会发生巨大的饥荒，再过几年天下还会饥荒的，所以你现在不是埃及宰相吗？你要在埃及储备粮食。约瑟知道就在埃及储备粮食，储备了很多粮食，结果过了几年以后天下果然发生饥荒。那么天下发生饥荒以后什么问题？只有埃及有粮食啊，天下的那些难民跟那些没粮食的人就纷纷涌到埃及来买粮食，对吧？那么结果呢，这个雅各他们在迦南，对吧？他们那边也饥荒了，也没得吃了。雅各让他的十个儿子，你们去，哎，听说埃及还有粮食，你们到埃及去买粮食去了。雅各的十个儿子就来到埃及，来到了埃及里以后呢，就约全书上提到创世纪的时候，不是是少岁感恩那段吗？就说约瑟他宰相了，高高在上了，一看，哎，下面一帮人，谁啊？我的那当年把我卖为奴隶的那十个哥哥，是吧？然后，那么约瑟首先，那实际上这个故事啊，有一段故事，就是说约瑟首先装出我不认识你们，不认识这十个人，是吧？后来不知怎么怎么的，这十个人终于发现这个埃及宰相原来是当年被我们卖掉的这个弟弟，然后后悔不已，痛哭不已，毕竟是兄弟嘛，大家大哭一场，怎么怎么的。然后约瑟说：“我原谅你们。”约瑟很有那种上帝选择的人嘛，对吧？很有人，我原谅你们。他原谅他十个哥哥。然后呢，然后就让雅各，就这样把雅各也带到这个埃及来。也就是说，整个雅各以及约瑟这些家族全都来到了埃及，因为约瑟在埃及是宰相了。好。那么接下去这帮人就生活在埃及了，然后他们开始繁衍后代，越来越多越来越多。然后犹太人在埃及，那么犹太一代人的历史就翻过一页了啊，后面中间他们在埃及有哪些故事性 也不多讲了。然后犹太人在埃及越来越多越来，甚至像这么说，说埃及人引起了埃及人的这个反感。我们现在上海有这个情况，埃及人越来越多引起上海的反感，是吧？但是上海不会做出这种事情来。犹太人当埃及法老当时决定，犹太人太多了，这样下去不是埃及人的埃及了，是犹太人的埃及了，怎么办呢？他决定就是要杀掉所有的犹太人了。上海人不会杀掉所有的，这个矛盾肯定是有，对吧？那么怎么办呢？就是凡是犹太人生的儿子，一律要杀掉。当时法老下了这么一个命令。那么有一个人叫摩西，摩西他妈妈生了一个儿子，就是摩西，怎么忍心把自己的儿子给杀掉呢？于是呢，把摩西放在一个那个埃及那种纸莎草啊，那种纸做的那种小船上面，把摩西一个婴儿放在那边，放到尼罗河里面，去那水漂到蚂蚁身上。然后呢，法老的女儿就是埃及的公主，来到河边，看到这个小孩。法老的女儿去抚养这个孩子，然后给他起个名字，因为他是水里飘来的，所以给他起名叫水。摩西就是水的意思，就是犹太人就是水的意思。然后就抚养他，然后实际上这故事啊，其实也挺乱的，说给他找个奶妈，给摩西找了个奶妈，奶妈是谁呢？就是他的亲妈。然后这个摩西就在法老的公主的保护下，一天一天长大。等到他长到多少岁以后，他突然明白他的，反正怎么一个曲折的故事我就不讲了。他是明白了他的生平经历，也知道了犹太人在埃及生活的这么痛苦，对吧？然后就是很痛苦，然后就是决定，就他也不是他决定，上帝决定，让摩西带领犹太人离开埃及。这时候犹太人已经不是一家子了，已经是一个民族了。圣经上这个犹太人有多少人？几百万人还是几十万人？这个数量其实不太可能。当时一般人计算不太可能有这么多犹太人一下子离开埃及，那么埃及哪有这么多人，对吧？埃及自己有才多少人当时？然后就是一开始啊，就是那个法老想害犹太人，他不许摩西离开，不许犹太人离开埃及。然后就说上帝什么发了十大灾难给埃及。轮番各种各样的，一会儿天灾，一会儿人祸，反正
说罚了十大灾在给埃及，然后埃及法老不得已同意摩西离开埃及。那摩西离开埃及以后呢，法老又后悔了，派兵在后面追，啊，追到西奈半岛这个地方呢，这个为了不让这个，啊，这个，就是为了不让这个，这个什么，就是就有埃及人追来，这个摩西在地上划一划一道，然后他划的地方马上就涌出水来，这个地方就把这个亚洲和非洲分开了，这个地方叫红海。然后呢，摩西就是说在西奈半岛，从大家地图大家有概念吗？从埃及到巴勒斯坦中间有个地方叫西奈半岛，西奈半岛是很荒凉的。摩西带着广大的犹太人在西奈半岛艰苦的在西奈半岛上步行，然后就在西奈半岛的时候呢，上帝传给了摩西一部律法，就是法律，就是犹太人应该遵守的法律。那么这就是后来所谓的十诫，就是犹太人不可做什么事，你们只能有一个神，就是我。第一条就是摩西十诫怎么写的？反正第一条就是你们只能有一个神是我，然后后面一条是什么？不可以去偷东西啊。然后还有，反正最后一条是不可做假见证。印象很深，以前有人说过，就是做假见证，就是犹太人讲诚信，就你们上打官司的时候你们不可以做假的证人，就是摩西十诫。好。摩西率领犹太人离开埃及，那么去哪里呢？就是去当年上帝给亚伯拉罕许诺的一块地方，就是迦南，就今天的巴勒斯坦。好，讲到这里呢，基本上接下去要进入历史了，神话故事已经结束了。那么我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圣经这些故事的历史背景。刚才有很多神话故事，那么首先一点就是传统的两河流域文明的影响。圣经上的这些故事，我们看犹太人是从埃及出来的，是不是应该带着很多埃及的神话故事？其实不是这样的，这是一个值得研究的问题。就是犹太人的这些故事，所刚才的创世纪啊、伊甸园啊、很多什么挪亚方舟啊，所有的这些故事，实际上基本上在美索不达米亚和苏美尔文明里面都能找到，只不过有些细节上有些差别，或者人的名字不一样，都能找到。也就是说，写圣经的人，写创世纪这本书的人，他写下的故事是当时整个两河流域的人家喻户晓的那些事情。他没有太多的创新，他只是把这些故事连在一起，然后呢，他把故事里面多神教的内容给去掉，改成一神教的内容，是这样的情况。比如说上帝发洪水是因为人类道德的败坏，对吧？美索不达米亚那个苏美尔文明里面，这个为什么发洪水？是那些神觉得人类太吵了，下面地上全是人，吵死了，发洪水把他们淹掉。没有什么道德因素，而且那帮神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一旦发大水以后啊，那神都有的神都没地方到处逃啊，怎么的？神很多嘛，对吧？是苏美尔文明里面是这样一个情况。那么这个为什么说犹太人的这些故事？主要是从苏美尔文明里面继承过来的，而不是从埃及那个神话故事里继承过来的。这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可能是一个原因，就是写这些书的时候是哪里写的？我后面会讲到巴比伦之囚，就是犹太人被巴强，就是很多犹太人被俘虏到巴比伦去了。那些里面有很多先知，那些人写这些书，而那些人他们生活在两河流域，生活在巴比伦。所以他们能够继承更多的这个苏美尔文明的因素，然后还约瑟与喜克索的关系。这个呢，一直有人排把犹太人的历史往前排。约瑟什么时候去埃及？为什么约瑟去埃及能当宰相？一个外国人被奴隶卖进来的，能当宰相，对不对？在埃及历史上，我们去找有没有一个叫约瑟的宰相，肯定是找不到的，没有的。那么肯定犹太人传说会越传越玄，或许他就是在埃及做一个很大的官，犹太人祖先在埃及做一个很大的官，这个可能是有的。有的人发现，我上次给大家讲埃及历史上有个喜克索人入侵这件事情，喜克索人从哪里来的？是亚洲过来的野蛮人，他们占领的埃及，喜克索人占领埃及的时间大概前后有200多年，喜克索人自己是从亚洲来的。或许约瑟雅各一家人就是所谓的当时从埃及看起来的，就是从来自亚洲的喜克索人，所以他们在埃及，比如说做宰相、做法老都是很可能的，所以能做到很大的官。然后过了几百年，喜克索人的统治被埃及推翻了，
像我讲埃及历史家，那么在埃及肯定还生活着很多以前亚洲来的那些人，那些人的日子就不会好过了，对不对？他们是被人歧视的，被人驱逐的那样的人，所以他们会想到一个办法，我们团结起来，我们离开埃及，我们回到亚洲去，对吧？所以这是约瑟与这个埃及洗客的关系，这是就完全是可以从历史角度上可以对起来。当然有的人不是这样认为的，这只是一种假说。就为什么约瑟能够在埃及做宰相？那后来呢？为什么再过了几代人以后呢？这个埃及人要把犹太人赶走？想想以色列的历史，就可以明白这个道理了，对吧？那么还有一个我这里没写，就是那个我讲过埃赫大同宗教改革这个事情。埃赫大宗教改革的时间是公元前一三几年，反正就是说，实际上跟犹太人离开埃及的时间是有点吻合的。那么，一直有人注意到这个问题，就是犹太人宗教很特殊，跟世界上大多数国家的宗教不一样。世界上大多数国家宗教就是有一条河就有一个河神，我们中国人也是这样，有财神，管钱的，对吧？有灶王爷，有土地公。这是原始多神教，然后像希腊神非常复杂，苏美尔有很多神，但是犹太人很奇怪，犹太人只有一个神，是与众不同，而且这个神 是万能的，而且这个神是讲道德的，明白吧？就是我们多神教的神往往不讲道德，宙斯就不是个好东西，希腊那个主神宙斯不是好东西，整天玩女人，看见哪个女的就要杀哪个女的，对吧？他没有道德观的概念，就神跟人是一样的，有喜怒哀乐，神和神还要打架，对吧？还经常吵架，对吧？我上次给他讲苏美尔那个神叫伊什塔尔，伊什塔尔要看上杰加美什不愿意要这个伊什塔尔，这个女生是有老公的，那个老公挺倒霉的，因为伊什塔尔水性杨花，一会儿看上这个，一会儿看上那个，然后他就看上了这个杰加美什，杰加美什不理他，然后他降灾祸给杰加美什，最后把杰加美什那个恩奇都给杀了，对吧？不是把恩奇都给杀，让恩奇都生病而死，对吧？还记得我上次讲那个杰加美什那个神话史，但是犹太人这个神，他道德上是完美无缺的，这个上帝是没有任何道德上问题的，没有。为什么会犹太人会有这种思想呢？如果他是一个原始宗教、原始的民族，他怎么会产生这种思想？那是很多人分析的，可能是，就是埃赫那顿宗教改革。埃赫那顿宗教改革是埃及是个很成熟的国家，有很多思想家在埃及，他们进行宗教改革。埃赫那顿宗教改革就是把所有的地方的神都去掉，留下一个神，就是那个阿吞神。阿吞神只有一个形象，是太阳的光芒。他没有一个君，而且他道德上是无上的，是没有什么跟，不是多神的东西，他是一个就是完全是一神的一个概念。那么埃赫那顿宗教改革是失败的，失败了以后，等埃赫那顿一死，他的宗教改革也完全被否定掉了。那么肯定还是有一帮信徒，有一帮信徒，这些信徒肯定在埃及日子不好过，肯定受到埃及的当地的当时的歧视或者打击。那么但是这帮信徒是埃及人还是亚洲人呢？或许里面有很多是亚洲人，因为他们同病相怜嘛，他们也在那些就是第十八王朝时期还有很多亚洲人生活在埃及嘛，他们同病相怜嘛，所以他们完全有可能带着这个宗教的这些亚洲人，他们决定组织起来离开埃及，是吧？这是一点。然后出埃及以后，世界政局与犹太人关系，为什么讲这个情况？刚才已经讲到了，当犹太人离开埃及的时候，如果我们放在埃及第十八王朝鼎盛时代，图腾摩特三世那个时候，或者拉美西斯二十世纪第十九王朝那个时代，犹太人能够在巴勒斯坦立国吗？不可能的事情。因为巴勒斯坦也好，叙利亚也好，是埃及帝国的，不能说是他领土，是他的势力范围。拉美西斯可以一直跑到卡迪斯去跟赫梯打仗，对吧？拉美西斯可以率领大军去到卡迪斯，卡迪斯在叙利亚北部了，他肯定要路过犹太人生活这个巴勒斯坦。所以说你这里根本要么我埃及派一些官员在你这里管理，但是我们看犹太史书上，犹太人离开埃及以后到了巴勒斯坦后，有没有什么埃及派的官来管他们，没有这个事情，对吧？埃及人去了埃及，没有出来。那么然后呢，犹太人为什么会到迦南这个地方？真的是上帝应许给他们的吗？那这是他书上说，上帝说迦南给他们这个地方，大家想一想，他们离开埃及以后，除了到迦南以外，他们还能去哪里？迦南当地人比较弱，所以犹太人到了迦南以后，迅速把
原先当地的那些原先的迦南人给征服了，犹太人就定居在那里。他们还能往北走吗？北面是叙利亚，叙利亚当时是阿拉米人的，有很多强大阿拉米人国家。他们能去巴比伦吗？亚伯拉罕是乌尔人，他们有本事去乌尔吗？没这能力啊，他们只能留在迦南这个地方。而埃及人当时势力已经衰弱了，已经管不了迦南这个地方，所以他们必然出埃及的犹太人必然生活在迦南这个地方，然后他们会造出很多神话，这是我们祖先的土地，他们会这样说，对吧？然后为什么亚伯拉罕是乌尔人呢？大家想想，为什么说亚伯拉罕是乌尔？以前是很苏美很大的一个城市，对吧？乌尔有个乌尔第三王朝，我们的祖先是乌尔人的，不是野蛮人，我们是有文化的，我们是乌尔来的。就像我们今天有个人，美国人再穷跑的，我美国来的，对吧？他会说我是乌尔来的，然后去埃及，我们回到迦南，迦南是我们祖先的地方，这个是出埃及以后这个世界政局与犹太人的关系。那么非利士人海上民族这个等会再讲。犹太人来到迦南，耶路撒冷这个城市在犹太人到来之前就已经有了，大多数的那个圣经上提到那些城市在犹太人来到迦南之前都有，然后犹太人通过战争把原先的迦南这些分散的这些迦南这些国家，也不是国家吧，城邦啊或者那些部落全都给消灭了或者征服了，然后犹太人就在那个地方生活了。然后呢有一个时代叫士师的时代，那个时候犹太没有建立一个国家，犹太分十二个部落，他没有一个完整的政治体系。他们进攻迦南人的时候，你看圣经上也是，根本就是乱打一通，就一群人我们去打耶路撒冷，一群冲过去把耶路撒冷包围一下，耶路撒冷投降不投降，不投降我们要灭了你。耶路撒冷里面的人也不行，也打不过他们，最后他们就把耶路撒冷给占领。占领完了，他们也没说谁是做国王的，谁负责做耶路撒冷的什么行政长官，也没这个说法。反正那帮人就浑浑噩噩的生活在那。然后呢，当时什么人统治犹太人？士师。士师是什么意思呢？其实就是一些部落首领，或者一些比较能干的人，他不是没有一个家族的概念，没有说什么就是只有一个士师，或者他有一堆士师，有各种各样的士师。圣经有一段书里面都是士师，各种各样的士师，起到各种各样的。比如有一个士师是大力士，叫什么士师参孙，他也是这是个神话啊，应该说是神话，可能有参孙这个人，那他是个大力士，怎么样，力气很大。最后他好像是什么？他好像是他被什么屋子砸，什么屋顶塌了，他被砸死了。最后是，这就是一个士师的时代。士师的时代，犹太人是个浑浑噩噩的时代。什么叫浑浑？就是我们首先跟别的国家没有什么政治关系，原先迦南人已经被他们打败征服了，对吧？然后埃及也衰弱了，也没听说过埃及有军队出来。那边巴比伦什么亚述也都不行，但是犹太人在那里好像是很快乐的生活在那里一样的。这个时间大概持续了一两百年。接下去出现了一个问题，叫非利士人入侵。犹太人浑浑噩噩在那里生活，有十二个部落，对吧？这时候发生了一个问题，就是海上来的非利士人。非利士人入侵就是这个巴勒斯坦的问题。巴勒斯坦这个词就是菲利斯，大家英语，菲利士 PH 开头的这个词。后来管非利士人的土地叫巴勒斯坦，所以这个词是这么来的，这个地名是这么来的。本来之前叫做迦南。菲利士人很强大，犹太人打不过他们。迦南人已经被犹太征服了，所以说犹太人要跟菲利士人打仗，但是打不过，老是打败仗。那么最后有一个大士师叫撒母耳。士师呢，一般都是有一定宗教背景的，举行宗教仪式的士师。那个犹太人就对聚在撒母耳周边跟他说：“我们被菲利士人这样欺负，对吧？为什么我们打不过菲利士人？我们再这样下去要被菲利士人给灭了。”为什么？你看别的国家都有国王的，都有国王率领军队打仗，我们没有国王，我们就你撒母耳这个人，你怎么领导我们去跟非利士人打仗呢？这一群人围在撒母耳周围，撒母耳很不情愿，因为他是宗教领袖了，立了国王以后他不是没权了嘛，是吧？很不情愿，但是就是说老百姓的意见实在没办法，最后他们终于决定要建立一个君主制国家，立一个人做国王。那么你什么人做国王呢？肯定是力气最大的小伙子做国王，是吧？是犹太国王出狱。犹太王国出狱，第一位犹太国王叫扫罗，他的名字叫扫罗。这个年份啊，误差在十几年左右，这个年份，公元前一世。也就扫罗是个武士，就是很会打架这样一个人。我们现在叫很会打仗，古代其实就是很会打架的人。他做了国王，然后呢，这个。
扫罗做国王以后呢，他跟撒母耳之间有很多矛盾，因为撒母耳是个宗教领袖嘛，对吧？你扫罗做了国王，他跟撒母耳之间一直发生矛盾。圣经上有专门那个撒母耳记，专门讲这个扫罗跟撒母耳之间的矛盾。有矛盾以后呢，撒母耳就对扫罗不满意了。其实这是一场政治斗争。撒母耳物色一个叫大卫的人为新的国王，他想让大卫做国王。那么这样的话呢，扫罗不是国王吗？扫罗也知道这件事情啊，对吧？那就对追捕大卫，把大卫抓起来杀了。大卫就逃，装疯卖傻。剩下故事我说，一会儿大卫什么装成疯子，那么一会儿反正就是，然后大卫在什么什么地方逃，然后扫罗追他。然后到公元前1010年发生了基利波战役，就是非利士人和犹太人之间发生了一场著名的战役。啊，这场战役的结果是扫罗死了，扫罗不光自己死了，扫罗的儿子也死了。这样就为大卫成为新的国王铺平了道路。但是扫罗死了，刚死了以后呢，扫罗家还有人，就扫罗还有个儿子，大家把那帮人把扫罗那个儿子立起来做国王。但是大卫不理他，大卫在另外一个地方，在西伯伦城王，没在那耶路撒冷。然后这两家又打了七年，就撒卫扫罗的儿子那个国王跟大卫打了七年，最后大卫把他打败了，然后大卫就统一了整个犹太王国。大卫就统一了犹太王国，而且大卫呢证明了他接下去又做了33年国王，也就是一共做了40年国王，证明他的能力。怎么证明他的能力？他把非利士人彻底打败了，把非利士人从巴勒斯坦驱逐出去了。然后大卫等他死的时候，这个犹太王国已经是个，就他的领土疆域，我们从圣经上看他提到那些地名，肯定比今天的以色列加巴勒斯坦还要大。这个犹太王国已经是作为中东地区，已经是卓然而立的一个可以立足于中东的一个强大的一个国家。当然跟埃及啊跟巴比伦比他还是个小国，但是那个时代没有大国啊，所以他已经够强大了。这就是大卫成为国王。大家看这个东西，再给他介绍一幅米开朗基罗的作品。这个就是米开朗基罗在1501年到1504年创作的一幅大卫像，在佛罗伦萨。那么这个故事背景是这样一个故事，说大卫啊跟腓力斯人打仗，腓力斯很厉害，来了一个腓力斯的巨人，巨人就是很大的人，对吧？很高的人，巨人。然后呢，大卫是很小的一个人，普通人，是吧？然后呢，大卫呢，就是从圣经上说，大卫最后用了神力，这个神力是给他，谁给他呢？肯定上帝给他的。然后上这个巨人叫歌利亚，给他扔了一块石头，扔过去把歌利亚给砸死。那么，米开朗基罗这个大卫这个作品呢，我们好像是拿着一块小石头，然后说你这个反正这个动作就是他怒目而视前方，看着这个。这幅雕塑啊是文艺复兴的代表之作，也是古希腊。我以后如果给大家讲古希腊雕塑的话，我看过一些古希腊雕塑，对吧？就欧洲经到文艺复兴以后，彻底恢复古希腊罗马那个雕塑学，这个是全世界最完美的一个代表，对不对？就是一个文艺复兴和意大利的一个代表作品，就是大卫像。可能大家经常看到这幅雕像吧，经常看到。这个背景就是这样一个背景。那么大卫和歌利亚打架这件事情呢，那么我等会给大家看一个电影，这个电影呢是以另外一个角度来看，这个电影是卓别林演的，给大家看这个卓别林怎么演绎这段故事啊。这故事背景呢是卓别林呢是个流浪汉。然后呢，不知道怎么歪打正着呢，卓别林到一个村子里面去做牧师了。做牧师，牧师叫这部电影里面叫伪牧师，就是个假牧师。卓别林做一个假牧师，然后他就给人讲布道啊，是吧？翻开圣经，他就看不懂，对吧？然后他突然看到大卫与歌利亚的故事，于是他就给大家讲大卫和歌利亚的故事，给大家看一看。
他的故事最后结局是，哥利亚把大卫捡起来，然后踢在人踢在一堆上。小孩子看的怪意思了，对吧？这是卓别林演的一部电影。就是另外一个角度，卓别林喜剧演员了，对吧？是最伟大的喜剧演员，应该这么说。然后，大卫成为犹太国王，这个年份有10年左右的误差，因为这也是无法，我曾经仔细研究过这个年份，发现无法，实在无法考证出来这个年份。我拿着圣经看，圣经上因为后面有列王历代记。历代志和列王纪吧，有每个国王的在位年份往前推推推，试图把这个年份推出来，但是推不准。那么他书上记载有自相矛盾的地方。然后他就打败了腓力斯人，然后呢，再给大家讲大卫和拔示巴的故事。讲到现在，大卫没干过坏事，对吧？现在大卫干坏事了。拔示巴呢是个美女，大卫看上她了。但人家拔示巴已经嫁人了，有老公。拔示巴的老公叫乌利亚。那么大卫不是没有王妃啊，对吧？大卫他是国王嘛，国王强占民女也很正常，是吧？他就看上拔示巴，但是拔示巴不是有老公吗？这不好办，是吧？于是他就干了一件坏事，他把乌利亚派到最前线去打仗，然后在最紧要的关头，他命令那个将军，就是你把乌利亚放在前面，你自己往后退一点，让乌利亚死，就是跟人打的时候死掉，结果乌利亚就被敌人给杀死了。那么拔示巴就剩寡妇了，对吧？那么这样，大卫理所当然的就把拔示巴占为己有了。这是大卫干了一件坏事，然后上圣经上说啊，大卫干了这么一件坏事，对吧？所以以后耶和华现在不会来，就上帝啊，耶和华他现在不会来惩罚大卫，以后要惩罚大卫的后代。讲了这么一句话。然后呢，拔示巴跟大卫结婚以后呢，就是大卫肯定最喜欢的拔示巴，所以他前面有几个儿子他也不喜欢，他就喜欢拔示巴给他生的那个儿子名叫所罗门。大概在公元前960年，有的时候把它变成970年，大卫就死了，死了以后所罗门就继承王位。所罗门继承的这个犹太王国是一片繁荣和平，因为腓力斯人已经被打败了，外边也没有什么强大的敌人，也就是说他可以建设他自己的国家，大兴土木，把他的耶路撒冷建设成为比不上巴比伦，比不上什么底比斯，至少在也是世界上也是一流的城市吧。就是所罗门。那么圣经上关于所罗门的记载很多，怎么建设他那个什么耶路撒冷，把耶路撒冷建设成多漂亮的一个城市。然后呢，耶路撒冷有个圣殿，就是专门跟祭奠上帝的圣殿，对吧？把圣殿建设多好多好。那么，圣经上的所罗门的故事里面，最主要的是说所罗门聪明，智慧过人，好像有这么一个故事，说有个小孩是吧，婴儿，两个女人。都说他是那个，两个女人都就是说，都说我是这个孩子的妈妈，是吧？都说我是这个孩子妈妈。然后这个所罗门来评判，到底哪个妈妈是真的，是吧？所罗门说：“你们既然这样的话，那我这孩子一屁眼里面就拿一半去。”然后说要把孩子一屁眼的时候，这两个女人的这个表现就不一样了。你真妈妈跟假妈妈，这个对于孩子的感觉是不一样的，是吧？所罗门马上改了。才是真妈妈，把这孩子给这是一个很有名的故事。然后呢，圣经上说，所罗门王的财富与智慧胜过天下列王，普天下的王都来求见所罗门，要听神赐给他的智慧的话。这是圣经上的原话。那么，所罗门的风流故事，他有妃子700，有嫔妃1000人，埃及法老把女儿都嫁给他。然后呢，圣经有个很著名的故事叫示巴女王。这个示巴女王呢说。他说圣经上说了，我们看这个书上说他是非洲的一个国王，也就是现在我们后面回来其实埃塞俄比亚女王，说是他埃塞俄比亚的女王。然后他也听说所罗门很能干很智慧，然后他就来到耶路撒冷见到了所罗门，两个人就谈了很多问题，然后示巴女王就回去了，回去后示巴女王就怀孕了，其实他们有过一夜风流吧。然后示巴女王怀孕了以后呢，他说埃塞俄比亚的女王嘛，她生下来的儿子叫蒙尼利克。那么今天的埃塞俄比亚有几千年的历史，埃塞俄比亚不是很落后一个国家，是吧？埃塞俄比亚是个非常发达的一个文明古国。埃塞俄比亚的那个历史上，蒙尼利克是他们的第一个国王，就是蒙尼利克。然后呢，说蒙尼利克长大以后，
长大以后，十八年后告诉他，你的爸爸是所罗门，你去耶路撒冷找你爸爸去。那么你可能就又来到了，耶路撒冷，跟所罗门相认。所罗门看，啊，原来你是我的儿子，在我非洲留下来那个儿子是吧？然后呢，所罗门要赐给马尼利克一个礼物，什么礼物？约柜。什么是约柜？看圣经前面，约柜从圣经上看好像是个无线电台，专门每当摩西要跟上帝说话的时候，就来到约柜那边跟上帝说，上帝要找，我们今天要手机嘛，上帝要找摩西了，上帝要找谁了？就他们就通过约柜，约柜是这么一个，约柜什么东西？圣经上没说，就是说 只说是我们听上去是柜子对吧？可能是个柜子是吧？后来一直有人说约柜是不是，如果上帝是外星人的话，约柜就是外星人跟地球人联络的一个无线电台啊，有这个说法。也就是说，后来犹太人来到了定居在那个巴勒斯坦以后呢，这个约柜一直放在耶路撒冷是吧？那么现在约柜，耶路撒冷已经没有约柜了。然后呢说，这是埃塞俄比亚人说的，不是犹太人说的。说埃塞俄比亚人说，蒙尼利克来到耶路撒冷以后呢，所罗门把这个约柜当成了礼物送给了蒙尼利克，然后蒙尼利克就带着这个约柜回到了埃塞俄比亚。啊，那么这个约柜现在还在埃塞俄比亚，也就是说在埃塞俄比亚境内有一个很著名的教堂。这个教堂里面据说放着这个约柜。那么按照圣经上的说法，约柜是跟上帝之间的联络的一个通道。那么我很多人都想去看看这个约柜到底什么样子，但这个教堂又是不开放的，不给别人看的，对吧？就是很神圣的东西，就像佛骨。佛骨，你说的有的佛骨说是释迦牟尼手上一个骨头，对吧？手上有的是头顶的，你做个 DNA 鉴定怎么行啊？人家不给你鉴定，这个神圣的东西不拿都不会拿出来给你看。这约柜也是这样。据说埃塞俄比亚某一个教堂里面就有这么一个约柜，我看过一些拍的电视片，埃塞俄比亚有个电视片，很多人都到这个教堂外面去顶礼膜拜的，都相信这个约柜还在这个教堂里面，但是不会给任何人进去看的，对吧？好，这是第二，又翻了什么东西？就是埃塞俄比亚那个蒙尼利克不是，所以说埃塞俄比亚这个国家是信基督教的，大家知道吗？埃塞俄比亚不是，埃塞俄比亚虽然在非洲，而且埃塞俄比亚周边的所有国家都是信伊斯兰教，但是埃塞俄比亚这个国家一直是信基督教的。然后呢，雅各要介绍一下，雅各是出色的文学作品，是诗歌，是情诗，而且是写的非常漂亮。那么雅各是视频上写的最漂亮的一段诗歌，如果把它单独拿出来，你绝对不相信这是在圣经上的这么一个宗教作品上的东西，你绝对以为它是一个，就是说我们今天看到的什么那种很著名的写的很漂亮的那种情诗。那么为什么把它放在这里说呢？按照圣经上那雅各里面第一句话，所罗门的歌是歌中的雅各，也就是说说这雅各是所罗门创作的，是所罗门创作的。那么实际上是不是所罗门创作的，这个也考证不清楚。那么为什么翻译成雅歌，这是我们中国人的翻译，翻译非常好，雅歌就是漂亮的歌，漂亮的诗歌，如果我们直译的话就是一个漂亮的诗歌，但是我们中国人把它翻译成雅歌，而且成为一个专有名词，就是雅歌就是只剩下的雅歌。那么雅歌是随便给他念一段啊，我是杀人的玫瑰花，是谷中的百合花，我的佳偶在女子当中好像百合花在荆棘之内，我的良人在男子中如同苹果树在树林之中。这雅歌上的随便找一个啊，以前看过一些，那比如说 有一首诗，它是一个女人的身份写来的，我深睡卧，我心却醒，这是我良人的声音，就良人就是他男人是吧？我良人的声音，他敲门说：“我的妹子，我的佳偶，我的鸽子，我的完全人，求你给我开门，因为我的头满了露水，我的头发被夜露滴湿。”我回答说：“我脱了衣裳怎么能再穿上？我洗过脚怎么能再捏污呢？”我的良人从门口里伸进手来，我便因他动了心。那我起来要给我的良人开门，然后呢，等这个女人，我给我的良人开门的时候呢，我的良人
人已经走了，就是她男朋友在外面敲门，对吧？想叫她开门，然后她犹豫不决，一直不肯开门。啊，最后她终于起来去开门的时候，发现这个男朋友已经走了。那么，见她说话的时候，我神不守舍，我寻找她竟寻不见，我呼叫她，她也不回答我。城中的巡逻看守的人遇见了我，打了我，伤了我。看守城墙的人夺取我的披肩。耶路撒冷的众女子啊，我嘱咐你们，若遇见我的良人，你们一定要告诉他，我因思爱成病。就其实这首诗不是说，可能不是真的她的男朋友来敲门，只是她的一个因为相思成疾和一个想念。这样的诗性拿出来，跟上帝有什么关系？跟神有什么关系？对吧？完全是个爱情诗歌。所以雅歌是整个圣经里面写的最漂亮的一个文学作品。我觉得，有的人说约伯记，圣经里面有另外一篇作品。约伯记写的是最佳的文学，但是雅各是个诗歌嘛，约伯记是故事记，是讲一个很普通的人叫约伯，不是讲那些什么大卫所罗，是讲约伯的那个一些故事。那么所罗门所在的那在位时间大概是几年？三十年，25年、30年这个时间，是应该是犹太这个国家顶峰时期，最繁荣最富强的时期。也没有人打他，他也不去打别人，然后他的首都是耶路撒冷。然后所罗门在位的时间，我们看书上就说，圣经里说大兴土木建设他这个耶路撒冷。那么一个犹太国家毕竟是个小国，不像埃及这么强大，可以什么造金字塔是吧，他也就建设耶路撒冷。那么这个结果是什么呢？我们中国人经常讲的就是大兴土木的结果就是老百姓苦不堪命，对不对？就造成这个结果，也就是说所罗门的统治的晚年，国内已经有大量的反对所罗门的声音，这个书上是有记载的，圣经上也有一些记载。然后等所罗门一死，他的儿子罗伯安继位。罗伯安一继位以后，犹太王国马上分裂，也就是说，北方的犹太王国刚才不是说12个部落吗？北方的10个部落决定不臣服于罗伯安，他们对所罗门和他的儿子罗伯安都有意见。然后呢？他们自己建立了新的王国，就是有一个人叫耶罗伯安，这个名字有点搞啊。就耶罗伯安是当时的一个可能北方的一个将军，他自立为王了。然后以北方十个部落就自己建立这个国家。南方呢，也就是所罗门的儿子罗伯安，他继续建立这个国家，他的首都还在耶路撒冷，北方的首都在撒玛利亚。所以呢，我们有很多种说法，把北方这个国家称为撒玛利亚王国，把南方这个国家称为耶路撒冷王国。那么，但是很多书上又这样想，把北方称为以色列王国，把南方称为犹太王国。但以色列人就是犹太人，犹太人就是以色列人，对吧？那么我们看可以看这个地图，这个地图呢，就是说大致是这样的情况：就是南方犹太王国比较弱小，北方的这个以色列王国比较强大，比较大，而且他们的整个领土范围其实要大了大，也不说很大，就是大于今天的巴勒斯坦和以色列的这个。这里是西顿和退罗，这两座城市是当时的名城，两个很有名的城市，今天在黎巴嫩也有这两个城市。好，那么然后这两个一分裂以后，那么罗伯安他是正统，对吧？你是搞分裂，我要打你，我要率兵打你，打他又无法把耶罗伯安北方的以色列王国给灭掉，那么北方的这个国家呢也要打南方的，对吧？他们要打很多仗，打着打着再打几十年，几代人过去以后，他们也不打了，有的时候他们联合起来去打大马士革王国。他们这两个国家会签订条约的，我跟你结盟去打谁，或者说哪个国家跟他结盟，就他们互相慢慢就变成两个国家了。那么圣经的有很大一部分就是那个历代志讲的就是犹太王国的历史，历代是讲的是犹太王国历史，列王记讲的是北方以色列王国的历史，而且犹太王国从这时候开始，后面还延续了大概300-400年的样子，然后以色列王国比犹太王国灭亡的早，比他早100多年灭亡。那么犹太王国这个王统啊，就是没有变过，都是所罗门的后代、罗伯安的后代，一个个继承下去的，没有发生过王朝的变更。而以色列王国呢，经常发生王朝更迭，就是说他那个经常有。前面一个国王被后面的另外一个家族的人推翻，经常有这样的情况。
那么关于关于前面还回过头去讲的，刚才又在讲的一点啊，就是我刚才讲的菲利士与海上民族。大家记得我讲过海上民族吗？海上民族入侵河体，把河体帝国给灭了。海上民族入侵埃及，虽然埃及打败了海上民族，但是埃及也走向衰弱。那么有的人从时间上分析，海上民族就是菲利士，菲利士就是海上民族，也就是他们同时也入侵了犹太这块地方。他们很强大，但是犹太人在大卫这个国王的领导下，终于打败了菲利士，保住了他们自己这个国家，对吧？那么也有些问题，就是说好像有的人把那个年份对起来，可能犹太书上所出现的菲利士人是要比那个灭亡赫梯的菲利士人跟海上民族跟埃及打仗海上民族晚那么一两百年。那么这个什么原因，反正这种研究很多，就说这个海上民族究竟与菲利士人究竟什么关系。总之在这几百年间，整个地中海东岸的所有的国家都遭到了来自海上的这个所谓的海上民族的进攻，有的地方可能早一点，有的地方可能晚一点，这几百年是整个这个形式。所以对这个海上民族研究啊，还是有很多研究的，还有很多人在那边仔细研究这个问题。那么讲到这里呢，基本上就是我把这个犹太文明的成立到分裂，到从神话到历史时期已经讲完了。讲完了其实蛮多。